杂花花苞少，还积极不绽放，不是你不懂养，而是你没有满足它的大胃口。杂花从硬蕾到开花是少不了磷元素，补充磷元素最简单方法就是用这种骨粉，只需在盆边挖条边缘沟，将它均匀撒进去，顺带把土壤埋起来，杂花就会得到更多磷元素。因为骨粉含有大量磷元素，能促进花芽分化，这样杂花花苞才会冒得多，开花爆盆不是事。为了方便大家，我就把它放在左下方的小黄车里。